记者陈玉赴台北报道，立法院内政委员会今日审议社会团体法草案。内政部长叶俊荣报告指出，现行人民团体法纳管社会团体、职业团体及政治团体，但三者属性及管理强度不同，一法三制有许多不合理之处，未符合民主法治常态，应单独立法规范。叶俊荣表示，社会团体法的立法重点为未来社会团体将由许可制改采登记制，政府对于社会团体的管理面将朝松绑与低度规范管理，尊重团体自治，并规定财务资讯公开，强化公共监督，基于社会团体的非营利性与公益性，会务和财务资料应主动公开，以提高团体的责信度与透明度。此外，受政府委托办理国际外交事务的台湾日本关系协会等国际团体，为因应办理外交事务需要，授权中央目的主管机关得就该等社会团体另定运作相关规范，不适用该法。叶俊荣也指出，中华民国红十字会法已于去年七月废止，我国虽非日内瓦四公约的缔约国，为人为国际社会的成员，为遵循日内瓦公约精神，国际红十字与红新月运动章程的统一原则，不用另成立红十字组织，若另外成立将造成国际社会认定上的混淆。